早上好，大家。今天起床又收到很多朋友的留言跟私信啊，问我对邓刚老师钓获的那条蓝鳍金枪鱼怎么看，到底是真的啊还是假的啊？那很多人对这条鱼的真实性产生了怀疑，然后引起了很多讨论。那我曾经2次带队去加拿大的爱德华湾之岛去钓获蓝鳍金枪鱼，我至少经历了大概6、7条蓝鳍金枪鱼的钓获过程，因此呢，想分享一下我的看法。首先啊，从常理来说，邓刚老师作为钓鱼界的顶流，你要制造这一个钓甲鱼的这个精力动机，那根本是不可想象。他不需要为了流量去做这个事情，关键他还要找很多人去配合，包括新西兰的船长呐、船上的工作人员呐，这么多人一起配合他。关键你还要找这么大的一条蓝鳍金枪鱼来当演员，对不对？这个实在是难以想象的。那很多人问，为什么中鱼后船还在动？其实钓这个蓝鳍金枪鱼啊，不单单是钓手跟他助手的配合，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因素，就是船长的配合是非常重要的。因为那个金枪鱼它会到处乱窜，有时候可能会钻到你的船底下，可能钻到你的发动机那里，那么很容易的磨断线，鱼就跑了。所以船长需要不停的来控制操纵他的钓鱼船，确保呢鱼的方向，鱼线通常我们的鱼线要在往后面或者在侧面，让鱼往侧面或者往后面跑，而不会往回跑。所以那个船一定是在动的，它一直会不停的变换它的角度，确保那个鱼呢不会钻到它的船底下。然后有的时候因为它冲刺力特别快，那个线会出的特别快，那会导致你的轮子里面的线被拉到完，这种情况也是有可能的。所以船长需要开着船去追那条鱼，追的过程当中你就很容易的就把那个线给收回来。那你看邓刚老师视频，他的船经常不停的往后退，往后退，退的过程当中，邓刚老师就可以一直的收线收线，就很容易的把那个线收回来。所以船不是说一定不动的，它是经常要动，经常要变换它的船头的方向，要控船，它肯定是会动的。还有很多人问，为什么这个鱼一出水面它就不动了，好像一条死鱼一样。蓝鳍金枪鱼呢，它的呼吸通过快速的游泳，让那个海水冲击它的鱼鳃来呼吸的。蓝鳍金枪鱼这一生都是在游泳的，它不可以停下来的。所以当这条鱼被你经历了2、3个小时的拖拽浮出水面的时候，它其实已经耗尽了它所有的体力了。它那个时候其实是没有在呼吸了，就像一个人已经晕厥了、晕倒了一样。它已经没有办法再呼吸了，因为它停下来了，被你拉上来了。当然有一些不一样的情况，比如说那条鱼它比较小啊，或者它的耐力比较少啊，很快的就被你拉上来浮出水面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它可能体内的含氧量还足够，所以它还会在水面上不停的拍打去挣扎。那还有很多人问，为什么那条鱼身上有伤痕，好像是一条死鱼经常被拖来拖去一样。其实这个你看他们把鱼拖上来的那个地方就能看到了，那它那个船舷很锋利的，他们直接硬生生把那条鱼拖拽上来的时候，肯定是会刮伤它的身体的。所以它那个身体上的那些刮痕，就是把鱼拖上船的时候那一刻来的。那你看我们在加拿大，他那个船长有经验，他就放一个很厚的防护垫在那里，再把鱼拖上来，所以那个鱼身上不会有那些刮伤的痕迹。然后都说这个鱼没有700斤，只有500斤。其实这个700斤怎么来的呢？700斤是根据船长的经验，就是这种长度的鱼是大概的一个估值，因为它钓鱼船上没有这么大的秤，它通常肯定是到岸上以后才把它吊起来，有那个吊秤的，所以这个700斤其实是船长的一个
估值大概700斤，但很准确吗？其实不准确的，相差100斤很正常的，100-200斤都正常的。然后还有问为什么这个鱼一点血迹都没有？其实这么大体型的金枪鱼，当它放血的那一刻，其实是很血腥的，它的血可以超乎你的想象，非常多的血，所以那个画面是很血腥，平台肯定过不了审的。所以为什么没有拍出来，就是这个原因。它的血量是非常大的，它只是没有被展示出来而已。无论如何，邓刚老师的这条鱼肯定是真的，整个钓获过程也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呢，我们要祝贺邓刚老师钓获这么大的一条蓝鳍金枪鱼，因为在新西兰，甚至包括澳大利亚、南太平洋这一带，你要钓到这么大的金枪鱼，真的是非常不容易的。通常钓到300-400斤就已经非常了不起了，但邓刚老师那条鱼至少是500斤以上，所以我们祝贺邓刚老师。好啦，大家就不要再去评论这条鱼的真假啦，这条鱼肯定是真的。所以你看到那个船长，包括他的助手都这么兴奋，你知道吗？他们也是很难得钓到这么大的金枪鱼，所以他们也是感到很开心的。OK， 祝贺邓刚老师，拜拜。